哎，刘传茂，我今天遇到面试的问题，心里烦恼嗨。不管是因为理想，也是基因，一切都慢慢的跟随人家的毕业。是数位时代，各行各业的黑客啊，都不是单独奋战。2022总统比黑客送，原来用数位科技同创新思考。向下面上对策，改变健康。透过政府开放资料，向下为台湾减身体。也给改良方案，会变做社会健身的机会。爱都说得是解决问题的黑客。哎，牛传毛，你人黑客超生。